谁还敢小瞧朝鲜大兵？俄军这次夏季攻势的王牌就是这3万朝鲜人民军，这帮从先军政治里练出来的狠人，打起仗来比美国黑水雇佣兵和瓦格纳还猛。开战前还有人嘲讽说，乌军煮锅肉汤就能让朝军投降，结果人家不仅没跑路，反而帮俄军硬生生把库尔斯克突出部给抢回来了。虽然被无人机炸得够呛，但愣是扛住了。现在朝鲜尝到甜头，准备再派3万大军杀进战场，这波战争才真是赚麻了。要问俄乌战争最大赢家是谁，朝鲜绝对排第一。这个常年穷得叮当响的国家，靠着俄罗斯送来的石油粮食、化肥和技术，终于翻身了。